位观众您好，欢迎收看这个时段的台湾新闻。接下来一起来关注台湾的最新消息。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打算在今年8月率领团队访问台湾的事情，近期引起各界关注。由于美国总统拜登先前表示，美国军方认为这不是一个好主意，加上拜登预计近期跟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进行通话，恐怕会让访问行程生变。而另一方面，消息表示，如果佩洛西访问台湾，中国将做出军事回应。中国外交部还表示，如果美方一意孤行，由此造成的一切严重后果将由美方负责。综合媒体报道，在佩洛西传出8月将率领团队访问台湾之后的2天，就传出拜登将跟习近平通话的消息。而拜登被问到相关话题时，他表示，美国军方认为佩洛西这个时候访问台湾不是个好主意。而佩洛西不愿意正面回应，仅表示拜登没有直接跟他讨论过这件事情。拜登应该是担心专机飞往台湾期间会被击落等类似情形。佩洛西21号则表示，基于安全考量，他从来不谈自己出访的计划。不过他也表示，他会展现出对台湾的支持是非常重要的。对此，美国华盛顿邮报则表示，白宫国家安全官员跟佩洛西的办公室对此争辩不休，让这趟旅程的安排前景不明。分析指出，白宫并没有阻止佩洛西访问台湾的权利，但是目前正值习近平即将展开第3任期之际，时机格外敏感，因此中国的反应也格外激烈。由于日前正值拜登染疫，媒体报道习近平特别致电关心拜登的健康，不过并不清楚双方是否讨论到本次访问的行程。不过，中方在佩洛西打算访问台湾的事情上面，已经不止一次公开提醒。金融时报先前就指出，有6名消息人士表示，中国私底下就此事向美国政府发出过严厉警告。北京还暗示，如果佩洛西真的出访台湾的话，北京将会有军事回应。同时，中国外交部连续好几天对此表示坚决反对。发言人汪斌还说，如果美方一意孤行，中方必将采取有力的措施，给予坚决应对跟反制。而一直到今天本月25号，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也再次表示，中方近期已经多次向美方表明坚决反对佩洛西率领团队访问台湾的事情，并对此表示严重关切跟严正立场。如果美方一意孤行的话，中方必将采取有力强卫的举动来捍卫国家主权跟领土完整。由此看来，跟北京过去不满美国行动或是美国对台政策时做出的威胁相比，本次的警告更加明显强烈。金融时报指出，白宫目前正在评估中方威胁的事实，以及中方是否试图通过边缘战略来施压，以迫使佩洛西放弃访台。一名中国媒体人表示，中国空军可能派遣军机拦截佩洛西，这么一来可能会造成美中摊牌。对此，中央社引述美国华盛顿邮报专栏作家罗金的话表示，佩洛西如果访问台湾的话，美军正在规划要保护佩洛西代表团队的选项。目前考虑的措施包含调动航空母舰或是派遣战机给予密切的空中支援，不过这样子做可能会被中方误解为挑衅，而不是防御措施。罗金认为，佩洛西如果访问台湾的话，势必引起台海局势再度升温，但是如果取消访台，又等于是美国众议院屈服在中国威胁。因此，最好的情况就是佩洛西跟拜登团队找到妥协方式。举例来说，就是佩洛西如果延后行程的话，可以先由美国其他议员代为出访，并且承诺将在几个月之内访台，借此挽回美国颜面，同时也确保不会创下恶例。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计划8月率领团队访问台湾的事情，引起北京的激烈反对，也让美国政府陷入两难局面。不过，今年3月才刚刚结束台湾行程的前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却在推特公开支持佩洛西，他甚至还表示他愿意陪佩洛西一起来台。综合媒体报道，佩洛西计划访问台湾，中国外交部对此痛批，此举是严重冲击中美关系的政治基础，警告如果美方一意孤行，中方必将采取坚决有力的措施，坚定捍卫国家主权跟领土完整，也使得拜登政府目前进退两难。白宫希望佩洛西改期，但是又怕因此让北京认为可以对美国决策指手画脚，让拜登政府 IP 太过软弱。
不过，美国许多跨党派众议员也力挺佩洛西访台，认为中国没有权利主宰美国人访台与否。对此，今年3月刚刚访问过台湾，并且宣称将在9月再次来台的美国前国卿蓬佩奥，25号在推特发文支持佩洛西访台。他还公开表示：“佩洛西，我会陪你一起去台湾。我虽然被中国禁止，但是并不包含热爱自由的台湾。到时候见。”至于台湾外交部则表示，目前没有接获相关消息，也没有评论。台湾外交部表示，他们一向乐见与美国友人来台交流，如果有相关进度，会适时向外说明。英国金融时报指出，美国共和党籍众议员芬蒂尼以及培利22号联合致函佩洛西，呼吁他不要理会北京跟拜登政府的反对意见，应该依照原定计划访问台湾。他们还进一步呼吁佩洛西应该安排美国众议院就2个人去年2月提出的终结美国过时一中政策的决议案进行表决。信函指出，近来有越来越多专家对一个中国政策提出质疑，美国国会是时候重新检讨一中政策。台湾年度的全国军事防卫作战汉光演习25号登场，一连5天将实行实兵实弹演练。此次演习将全力模拟战略要地台北港，如果遭到中国解放军的空袭，台湾军方将如何反击？值得注意的是，本次演习还将罕见的实行实兵模拟城镇作战，首度秀出国土防卫所使用的战壕系统，并且借鉴俄乌战争的经验。综合媒体报道，台湾汉光38号演习兵棋推演已经在5月份实习完毕。至于实兵实弹演习的部分，将在本月25号到29号进行。本次演习共分为3大部分，分别是战力保存、整体防空、联合击击以及联合国土防卫等3个部分。过去演习最后一个项目为滩岸歼敌，力求在滩岸围歼，后续登陆进行城镇作战，大部分是模拟兵推，较少实兵操演。不过本次演习却罕见的实兵模拟城镇作战。报道指出，今年演习的重点之一乃是模拟极具政治跟防御战略地位的台北港以及淡水河。如果遭到中国解放军以武装直升机跟战略轰炸机来进行攻击，该如何进行联合反击作战？此外，本次演习的第3战区是比照乌东战事，在淡江大桥8里端的关键地带，挖掘将近100公尺的复杂战壕系统，展示出台湾地面作战的决策决心，也将城镇高楼模拟部署刺针飞弹，这是在部分路段重新部署飞枪模拟，进行全力拦截登岸的中国解放军。台湾国防部向中央社表示，台湾军方将持续精进不对称作战的战力。对此，美国在台协会也派员实地前往演习的战壕系统进行勘察，了解台湾城镇作战的构想。至于今年演习重头戏是在26号，将在苏澳外海执行大规模海空军联合作战操演。台湾海军将实行标准的异型防空飞弹、反潜火箭实弹射击，而海巡署本次也将投入演训，预计射击镇海火箭弹。而在空军方面，除了3型主力战机，另外包含 F5 战机、P3C 等战机都会出动。台湾总统蔡英文也预计将在军方邀请之下登舰出海试导，这将是他继2018年之后任内第2次登舰出海。不过中央社指出，演习登场前夕，台湾空军在24号发布动态表示，中国也有4架军机再次侵扰台湾的西南防空识别区，其中运8反潜机深入台湾南方跟东南方的空域，针对意味十足。台湾空军当时表示，随即派遣空中巡逻兵力应对，广播驱离，防空飞弹追踪监控。对于台海局是否可能进一步的上升，台湾国防大学政战学院前院长于宗基近日接受德国之声访问的时候表示，他认为由于北京正在面对内外挑战，因此现在不是中国决定攻台的最好时机。日本政府内阁会议上个礼拜通过今年度的防卫白皮书，增加许多有关台海周边局势的内容，引起各界关注。台湾外交部发言人欧江安回应时，还特别肯定了日本防卫大臣岸信夫提出的不容许中国以武力统一台湾的言论。综合媒体报道，这是岸信夫担任防卫相之后第2次发布的防卫白皮书。去年在他主导之下，首次将台湾从中国章节抽离，
放入新增的美中关系章节之中独立介绍，而今年篇幅更是从去年的5页增加到10页。防卫白皮书内容写到，今年中国在台湾周边的海空域加强着陆登陆战力投射训练，两岸军事紧张升高的可能性很难排除。同时，日本打算把防卫预算提升至 GDP 的 2%， 将会达到11万亿日币，一举成为世界军事预算第4高的国家。对于日本自身的防卫力量以及建构岸田首相所期待的具备先发制人的反击能力，都有相当大的注意。白皮书一发布之后，果然引起北京的不满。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便痛斥日本政府渲染所谓的中国威胁，在白皮书之中大篇幅的谈及台海局势是干涉中国内政，对此强烈不满跟坚决反对，已经向日本方面提出交涉。而香港明报也分析，今年白皮书一大重点就是提到台海情势稳定对日本安全保障跟国际社会的稳定至关重要。这个论述实际上已经突破强调台海和平稳定的重要性的基本认知范围，将台海议题提升至跟日本国家安全，甚至跟世界秩序以及和平息息相关的位置。这将为未来日本有理据的介入台湾有事埋下伏笔。专栏认为，本次2022年版的防卫白皮书堪称为3大安保文件制定过程的热身赛。关键评论一篇专栏则表示，日本已故前首相安倍晋三是印太战略的发想者跟推动者。川普政府时期2017年底的国安战略2大重点，包含全面调整过去40年以来对中政策，将美中关系改为全然无误的大国竞争关系，以及采用印太战略，并且推动建构美日印澳的4方安全对话，而这些全部都有安倍的影子。在安倍不幸过世之后，不管是对印太战略的发展跟执行、台日关系的侧进，或是对台湾的国际支持等，都会有所影响。不过专栏也认为，台湾应该尝试把议题主动权拿在手里，并且要扛起国际抗中连线的心理准备。规模520亿美元的美国晶片法案预计最快本周将会过关。法案目的在于提升美国在半导体产业上跟中国竞争的优势。不过分析认为，即使晶片法过关，近期短期之内，美国也很难迈入晶片自主化。而这场全球晶片争夺战也让台湾半导体产业受到前所未有的关注。英国金融时报主编撰文分析，美国俄亥俄州参议员罗伯曾经表示，现代工业部门都需要可靠的晶片供应，仅是2021年供应链中断就造就美国当年国内生产总值减少了2400亿美金。德州参议员约翰也表示，如果美国未来无法获得先进的晶片供应， GDP 可能会萎缩 3.2%， 并且在1年之内失去240万个工作岗位，3年之内就会让美国 GDP 损失超过2万亿美金，超过500万个人失业。文章还引述英特尔执行长季辛格的话表示，晶片厂未来将会成为新的地缘政治筹码。这番言论代表晶片已经成为21世纪的战略物资，也是未来地缘政治的筹码。他还感叹，美国最初创造了半导体的产业，但是目前高达 80% 的生产位在亚洲。报道提到，台湾目前几乎掌握全球所有晶片先进的生产，却面临到中国地缘政治的威胁，也使得美国等西方国家倍感忧心。美国已经开始惊觉晶片部分太过依赖台湾。上次美国商务部部长雷蒙多就警告，美国对台湾制造晶片的依赖度高达大概90%左右，其中70%精密晶片都是跟台湾采购的，而这样的情形非常可怕又不可靠，进而推动美国晶片法案的诞生。不过分析认为，即使美国晶片法案过关，美国短期之内依旧很难达到晶片自主化，而且美国缺乏台湾半导体产业一样的基础设施跟人才。不过文章也指出，半导体供应链目前正往西方挪动的计划势在必行。像是英特尔执行长就曾经提出表示，预计未来美国生产大概 30% 的晶片，欧洲生产大概 20%， 而亚洲占据所有晶片产量将会降至 50%。另一方面，华尔街日报指出，在全球晶片制造商竞相提高产量，缓解供应链短缺之际，中国晶片产能扩张的速度为全球最快。根据晶片行业组织国际半导体产业协会的数据，在截至2024年的4年时间里面，
中国计划建设31家大型的半导体工厂，这将会超过同期台湾跟美国准备上线的晶片工厂的数量。台湾准备上线工厂数量排名第2，为19家，美国预计有12家。中国主要目的是要降低对其他国家晶片的依赖，特别是在美中关系紧张情形之下。一些分析人士表示，有朝一日中国可能会使得潜在产能过剩的情形加剧。不过，企业高管跟其他分析人士表示，晶片荒远远还没有结束。未来几年之内，随着各种联网设备跟电动汽车市场的扩大，对成熟制程晶片的需求预计将保持强劲。以上是今天的台湾新闻，感谢您的收看，欢迎订阅台湾台的频道，我们下次再见。